这是怪鸟的 UFC 首秀，发生在2020年的7月，比佩雷拉的首秀早了1年多，距离现在正好3年多。怪鸟3年一共打了3场比赛，出勤率不高，也有较大的伤病原因。不过这么一对比，佩雷拉2年7场比赛的出勤率是真的高。怪鸟的首秀对手是大表哥沃尔坎，大表哥以前打出过一波离奇的3连胜，挑战了当时的冠军黑球，被黑球的大肥肉无情的摩擦碾压。表哥那3场比赛都赢得非常快，其中1场摸了对手一下，比赛就莫名其妙的结束了。他打完比赛还经常指着自己的手腕，表示自己赶时间，所以他的外号就叫大表哥，手表的表。表哥还是有实力的，此时排名第5。怪鸟的手拿的是真的低，佩雷拉至少还把2个拳头放到胸口上，怪鸟的2个手就直接放在裤裆上，这是一点拳击都没练过呀。这种大开大合的拳法力气还挺大，因为发力的空间比拳击的路线更长嘛。防守就完全依靠移动还有头部摇闪来规避打击，相当危险的战法，还假装不看对手，用余光来闪躲，挺秀。不过他也有这种用手臂格挡，就像小时候上课举手发言的手势一样，格挡效果也挺好。原来我们每个人都从小练过格挡，上学的时候越勇于发言的同学格挡练得越多。怪鸟的刺拳非常重，因为他的刺拳是从裤裆的位置挑出来的，相比于传统的拳击刺拳，他这个刺拳发力距离是好几倍，几个刺拳打出了后手拳的效果，把表哥给打懵了。怪鸟还非常有礼貌，打完人家还要敬个礼，打的是文明礼貌仗，是一名非常优秀的少先队员。他自己吃了刺拳是完全没反应，还特意去用脑门子顶人家的拳头，连续顶了好几次，这头是真的铁。盖奇说自己的脑门子非常硬，但他也没有做出过这种主动用脑门子去顶人家拳头的行为，因为盖奇可是聪明多了。怪鸟以前打过罗梅罗在 Bellator 轻重量级冠军战，那个对手菲多那个徒弟内姆科夫，那个比赛的规则首回合是10分钟，内姆科夫在上位爆锤了怪鸟10分钟，直接把自己的心肺功能给打炸了。第一回合结束直接累得起不来，当场给拉走了。怪鸟被暴揍了10分钟，直接躺赢。由此可见他的抗击打是多么的顶。不过他也会被打晃，毕竟霸体只有铁血一个人，别人最多也就是抗击打比较强。怪鸟连续的给自己擦枪上枪油，还是假装不看对手，用余光来观察对手，结果被揍了好几拳，这次没修到位。他的长枪挺进式打击，攻击距离是真的长，但同样不护头的佩雷拉视野非常好，对怪鸟这种超长的发力距离会观察得更清晰，能提前有所防守。怪鸟这种野路子少先队员打表哥这种传统式正规军，通常都能打个措手不及。就像夜魔巅峰时期在轻量级也是靠着这种不同寻常的打法和超长的抗击打韧性加上体能打出来的12连胜。这种打法就太吃身体素质了，年龄大了以后就不好打了。不过怪鸟今年才31岁，还能打很长时间，被表哥追着暴揍了一顿，但是致命打击全都躲过去了。表哥还想来个转身肘，又短又矮，没打出去。主要是他的打法太正规了，放不开，不敢使劲的往后抡。他使的是传统拳击手打法，但是拳法又没那么好，重拳又没那么重，刚好就被这种放大版的散喷式战法克制。表哥也想尝试着换个思路去抱摔，而怪鸟不主动飞膝送温暖，还是没那么容易被摔倒的。第2回合，怪鸟先是一个低扫声东击西，又放了一个反架高扫上头，非常重的一腿。上期视频佩雷拉的基辅拳就差点被反架高扫反击了。这场比赛如果怪鸟站反架，希望佩雷拉能减少一些基辅拳呀，不然风险确实挺大。表哥硬扛住了这一腿，但还是有点迷糊。怪鸟的补刀追击也相当具有迷惑性，左拉右跳的，跟跳舞似的。四平这声音也太大了，吓人一跳。怎么了？谁要是戴着耳机听的解说，不得被他震聋了呀 ？DC 解说的时候也经常溜号，偷着吃东西。四平解说的时候经常大吼大叫，比蹩脚喊的还要大声。怪鸟飞上去给了表哥一炮，直接当场打晕 ，KO 的是真彻底。怪鸟也像佩雷拉一样没有补拳，看了一眼就直接走开了。他的首秀也打出了炸裂 KO， 现在对上了同样首秀炸裂 KO 对手的佩雷拉，两个人加入 UFC 的时间也差不多，也同样是几场比赛就打到冠军战，有同样的迅速对调冠军。现在2个人都在追求自己的第2次登顶，这场对决兜兜转转，又好像是命中注定啊，应该会非常精彩。